高平区坚持创新驱动发展，今年1至8月，全区新申报发明实用新型外观设计专利85件，授权78件，同比增长10%。其中，企事业单位和高校专利申请量占比90%。在南充首创科技开发有限公司，一辆大型运输车正在装运发往贵州的设备配件。公司总经理沈刚介绍，公司最新一批订单正是运用今年正在申报的空气能带式烘干冷却机专利技术。相比传统烘干技术，减少了能源使用，可实现零污染、零排放。产能提高了10%以上，能效降低了30%以上。南充首创科技开发有限公司主要生产研发农产品烘干设备及配套设备，产品不仅销往全国各地，还出口东南亚及非洲多个国家。现有专利53个，其中发明专利6项。我们通过不断地把我们的专利技术的应用和转化，在行业的细分市场领域已经取得了处在前列的地位。近年来，高平区持续加大创新投入，目前全区有高新技术企业12家，知识产权重点保护企业6家。接下来，我局将加大对科技型企业的扶持力度，努力培育更多的优质专利项目，不断提高每万人申请量和拥有量，并鼓励企业实施专利技术成果转化，提升企业的科技实力和市场竞争力。